原标题是为将军救了赵匡胤一命，为何赵匡胤当上皇帝后却要将他处死？将领带兵打仗，最忌讳不够义气，即将领虽然是领头者，但绝对不能和其他的士兵割裂开来，关系疏远，就是导致士兵士气不振，上场杀敌贪生怕死，敌人则会不战而胜。但对于古代通过起义成功上位的帝王来说，曾经的兄弟只能同甘苦共患难，但不可同享福。汉高祖刘邦绝对不是个例，宋朝的开国皇帝赵匡胤在当上皇帝以后，因为一场空穴来风的诬陷，处死了曾经救过自己一命的大将张琼。张琼出生于将军世家，父亲是后唐的将军，从小受到家庭的熏陶，熟读兵法，习得一身好武艺。张琼在年轻的时候投靠了赵匡胤的部队，当时赵匡胤还是后周将军柴荣的部下，深受周世宗的赏识。后周显德年间，柴荣带兵在淮南寿春与敌兵交战，赵匡胤奉命乘坐皮船进入护城河打探敌情，城上的敌军发现了赵匡胤的行踪，开始对赵匡胤乘坐的小船万箭齐发。南唐的箭矢威力非常大，身处小船的赵匡胤根本无法应对。而就在赵匡胤命悬一线的时刻，张琼挺身而出，用身体护住赵匡胤，帮助他化解了危机。张琼身中数箭难以拔出，但他丝毫不惧，大口喝了几碗白酒，一咬牙就拔出来了，流血数声，面色不改。也许秉持着军人的原则，也许是为赵匡胤的军事才华所折服，张琼在赵匡胤陈桥兵变时义无反顾地加入了他的阵营。赵匡胤一开始对这个战友既钦佩又感激，封他为点禁军，后来官职一路上升。但张琼这个人是个典型的武将，没有什么城府，做事直来直去，脾气又有些暴躁。当时有两个大臣史圭、石汉卿很受宠，但在张琼眼里，这两个人过于谄媚，十分看不起他们。史圭、石汉卿很生气，于是偷偷向赵匡胤告状，说张琼仗着官大，作威作福，生活腐败，家里有好几百个仆人。赵匡胤听了之后很生气，就审问张琼是否确有其事。张琼知道是那个两个小人诬陷自己，脾气立马就上来了，拒不认罪，但也不好好解释。赵匡胤一看就更生气了，就下令处死了他。张琼死后，赵匡胤就后悔了，因为他听说张琼的家里一共只有三个仆人，也没什么家财。赵匡胤想着自己不仅错杀好人，还是错杀了自己的救命恩人，就非常懊悔。作为补偿，赵匡胤提拔了张琼的哥哥，安顿好了张琼一家人。参考文献《续资治通鉴》，宋史张琼返回搜狐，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